欢迎您回到晨光第一线。明确了对方的重心之后，抓准时机将对方摔倒在地。今天的玩物壮志冬运会系列，我们找来柔道队的选手，跟大家分享他们为什么会喜欢上柔道这项运动，从而在相互扭打中找到什么样的满足感和乐趣。勾脚，用力推，再来一个过前摔。柔道它其实很有趣，因为如果你努力的话，然后呢你变强的话，你在比赛的时候你其实可以怎么讲呢，为所欲为。你要把你的对手要摔要扔都可以，然后呢把对方摔倒那瞬间有一种我很说不出的一种成就感。29岁的黄培成是在中学的时候才接触柔道，当时他被学校的柔道队相中，学长老师力邀他加入。不过培成坦言之前对柔道的印象并不太好。当时我很排斥，因为可是呢是在没有了解柔道的情况下，看到觉得说，哎，那个怎么男生这样子扭在一起，然后大喊大叫，然后呢又好像很痛感觉。培成曾经参加过4届冬运会，最近的一次是在2009年，当时他为新加坡夺下了一面银牌。不过在2010年共和联邦柔道锦标赛得到金牌之后，培成决定把生活重心转向学业和事业，现在更是旅居日本工作，已经好几年没有参加国际柔道比赛。他说这次会重返柔道赛场纯粹是因为冬运会在新加坡举行。我一般比赛的时候都是呢跟自己的团队，就是跟国家队去比，然后一般都没有很多的那个支持者，所以呢这一次很难得在新加坡举办，我觉得我想要就是靠有家人有朋友在当场支持的那种情况下当做我的动力，就回馈给教练，回馈给支持我一直来支持我的父母跟家人跟朋友。家人朋友的支持倒是令23岁的陈义军感到有些担心，因为他们都会在你面前讲说，哎呀你可以做到的，哎呀不用紧了，哎呀你一定会丢那些人，但是其实比赛的时候凡事什么东西都会发生的，所以你也不懂什么事。这回首次披上战袍代表国家参加冬运会，义军表示虽然有些紧张，不过只要一登上竞技擂台就会自然而然地专注在比赛上。比赛前我会想到我要怎么去打好这场比赛，然后我要怎么样我的战术啊这些，但是我一上场的时候我尽量不要想太多，因为它会让我更忙乱，然后比赛时我会担心这个担心那个。义军也是在中学的时候才接触柔道，因为同队友一起练习并肩作战，所以渐渐喜欢上这项运动。虽然玩柔道看似粗鲁，不是一般女生会参与的运动，但义军表示柔道对他的影响很大，除了锻炼身心也磨练了他的个性，他让我更坚强，无论在心理或者是身体上，然后他也叫我无论有什么障碍或者是有什么阻挡你的东西，你会去克服，需要去克服它，然后需要凡事都要谦虚努力的去做好。据柔道国家队教练刘志强介绍，我国的柔道水准其实在上个世纪的70、80年代在东南亚可以说是相当强的，有过不俗的成绩。不过到了80年代晚期，我国柔道队就渐渐失去了昔日的光彩，一直到2013年上一届冬运会，我国柔道队才终于摘下一面金牌，结束了24年来的金牌荒。这届冬运会教练又给选手们设下了什么样的目标，又给他们安排了哪些培训呢？这届冬运会共有12个柔道比赛项目，我国会派代表参加其中的10项。是希望能够得到五个奖牌，我们倒没有定下什么颜色，我们是尽力而为了。我国柔道队在上一届冬运会中共赢得一面金牌、一面银牌和2面铜牌。这次冬运会在本地举办，教练认为本地选手有主场优势，表现应该会更好。一定会有，一定会，因为在主场虽然压力也会比较大，可是压力也会给他们更多的力量。
教练说，东南亚目前的柔道强国包括了泰国、越南和缅甸，另外菲律宾和印度尼西亚也不弱。为帮助本地选手做准备，柔道总会就特别邀请了来自日本和蒙古的柔道高手到新加坡与本地选手过招切磋。因为我们的国家队选手都已经是全国最优秀 的选手，所以在训练方面我们需要邀请一些程度比他们高一些的柔道员来陪他们训练，这样可以把他们的水准再提高一点。教练说，由于我国柔道水平与日本和蒙古还相差一大截，所以这次请来的日本训练伙伴不是国家队选手，而是大学生。从蒙古来的两位女柔道高手虽然是国家级选手，但他们不是正选。如果选手的水准太高的话，就不是一个很好的训练伙伴，你会觉得你自己没有了信心。所以我们主要增加他们的信心，同时也要增加他们的水准，所以两样都要兼顾。为备战冬运会，选手们之前前往蒙古接受了一个月的柔道训练，现在他们还住进来福士书院宿舍接受赛前集训。基本上我们该练的都已经练了，现在最主要是说尽量就是在实战的练习的时候呢，可以跟更多不同种类的选手练习，来累积一点多一点实战经验。我觉得这个现在是最主要的，现在这个时候呢还要去加强技术的话呢，我就有点太迟。付出了那么多努力，当然在这里呢也要祝愿我们的柔道队能够凯旋，取得更好的成绩。现在离冬运会越来越近了，希望我们今天的节目播出之后呢，有更多的观众能够了解柔道比赛，也希望在那个时候呢，有更多的观众能去支持我国的柔道队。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晨光第一线，也欢迎您浏览八频道新闻及时事节目网站，下载我们的应用程序。祝您周末愉快，我们星期一再见。